Hello，兄弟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眼镜啊。然后在这里给你们拜一个晚年。我在这里前几天一直在忙，也没时间拍视频，一直在走亲戚了，或者是朋友、同学聚会什么的。然后今天有时间了，给大家拍一个视频。然后马上到正月15了嘛，我过完正月15就会回到烟台。然后我在通辽这边养了一个猫，是一个暹罗和布偶的串儿啊。8、9个月大，然后长得也是非常壮、非常大，很胖。相信很多兄弟们视频里也见过。然后到烟台之后呢，这个猫没法带去，因为它托运费特别贵，1000多块钱托运费大概。然后我就想问一问那个，咱们有没有通辽周边或者通辽市里的能够上门来取领养的？然后必须得对它好啊，它特别粘，这个猫特别粘人，得有人就是一直能陪着。然后，如果有条件允许的，大家可以给我留言或者私信啊。然后带大家看一看这个猫，兄弟们看看这猫啊，就是这个，特别粘人。然后现在是8、9个月大吧，应该是个公猫，特别好啊脾气。咱们想领养的呢，可以就是通辽周边的啊，最好，然后联系我，咱们上门取货啊。特别大，看大尾巴，这是个暹罗和布偶的串儿。兄弟们，猫也看见了，应该是属于很漂亮的，然后眼睛也是蓝的，然后就是平时也不怎么爱动，就是特别粘人，走到哪儿跟到哪儿。然后咱们通辽周边或者市里的有想领养的，可以给我留言。然后看看有条件好的，咱们可以过来取。它反正从小到大吧，没吃过别的，一直在吃猫粮。然后猫粮呢，它也只能吃那一个牌子的，但是也不贵那个牌子。它吃别的牌子的不消化，然后老吐。别的也没什么毛病，就是有点掉毛。然后今天视频就拍到这儿了，兄弟们，咱们有兴趣的可以给我留言啊，拜拜，兄弟们。